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洋洋说史。提到中国的历史上的耻辱事件，可能每个人想到的都不一样，因为中国上下文明五千年的时间，经历了多个朝代，几乎每个朝代在更替的时候都会发生一些令人难以接受的事情。事实上，大宋朝在中国历史上是一个非常幸福的朝代。在金兵闯入大宋的时候，宋朝几乎是没有抵挡之力的，这才发现宋徽宗将自己的妃子以及公主送给金国人的故事，这才引发了之后的靖康之耻。然而大家所不知道的是，以靖康之耻更加耻辱的事情其实还发生在之后。宋徽宗因为贪生怕死，所以才